这双加绒的博肯鞋真的太舒服了，今天降温了，穿着它出去就特别暖和，这个脚就像踩在小暖炉里面一样。你看它这个毛特别厚，底部的这个鞋垫可以拿出来的。你看看这个绒毛真的超级厚，非常密实，不是那种一踩就塌的。而且你看它整个鞋面就特别的挺阔，前面的这个小圆头就特别修饰我们的脚型，随便搭个休闲裤、牛仔裤它都很好看。而且这种复古的小签子和小铆钉就特别显精致，这里也是做的弹力的，不管你脚肥脚宽都可以穿。今天朋友问我说几十块钱，他们都不相信，就这个价格这个质量真的是惊艳到他们了。关键是它4厘米的增高，也是这种橡胶大底，就特别结实，不管你走多少路一点也不累。就这个价格能买到这么舒服又好看的博肯鞋，真的是性价比超高。